大家好，就老人，欢迎收看新的一期老人问答。小米汽车呢，自从发布以来呢，我们这节目的小伙伴呢也拍了这个车的外观介绍，之前节目也已经上线了。然后呢，还是有很多朋友就在问我说，这个车到底怎么样啊？这个小米这个以前做手机做家电的，对吧？它第一台车到底做到了一个什么样的水平？以及这台车呢会卖多少钱？还有呢，就是这台车上到底有哪些，就是它在整个汽车行业的整体的表现啊等等。哎，作为行业的从业者，我今天这期节目呢就跟大家好来聊一聊小米汽车到底怎么样。首先第一点呢，就是很多很多网上的评论啊，你去微博呀，去什么 B 站呀，看很多评论的时候，大家都在围绕这个外观啊，这个我有很多这个传统媒体的朋友都说，这不就是抄保时捷吗，对吧？还有很多朋友就调侃说，这个车哪里好看哪里不好看什么的，反正就是各种各样的小短文啊，各种各样的吐槽段子。但我想说的是，这台车整个的造型出来之后啊，我认为它有一点做得很厉害，就是它做到了普世化的一个造型。这其实是做汽车造型上面我认为最难的和最大的挑战，因为每台车的造型就直接决定了这台车的受众人群有多大。而其实今天的这台小米整体的造型你会发现，就有这种感觉，带一点点轿跑的风格，比较流线又有点时尚感，但同时呢，不管是前脸还是车尾还是整个车的侧面的线条，都在传递一个信息，就是我希望尽可能多的人接受它的造型，不要因为在选车的时候在造型上第一步就把它 pass 掉。这也足见啊，雷军做这台车的时候他的想法是非常直接的，他需要做一台就像小米手机小米电视这样啊，所有人都能接受的造型啊，这点很重要。所以呢，看一件事情要看本质。你想想看啊，雷老板呢，他最早的一批的特斯拉 Model S 的用户，他对于特斯拉是长期跟踪了解的，他去美国找马斯克以前交流过，对吧？而且呢，中国的头两批的造车新势力，他或多或少也作为这个早期的投资人或者说有所参与啊，他是非常清楚啊这些车厂是怎么从零开始逐渐做起来的，包括他们当时的产品逻辑、他们的定位、他们的这个品牌的规划等等。我相信啊，雷军心里都是有数的。所以呢，如果你在什么微博里或者节目里听到有人在嘲笑雷军的话，我实话是说他的眼界只有这么一点，或者他故意装傻去博眼球啊，这种事情我老任是不干的，我说话还是比较实在的。雷军的核心思路是非常清晰的，做小米汽车一定是要有标杆参照物的，标杆参照物就是这个行业里边最具技术领先性的企业，就是特斯拉。你看它的这第一台轿车 SU7 什么感觉？哎，对比一下特斯拉卖的最好的电动轿车 Model 3，那不就是一个 bigger, better, faster and cheaper 的一个作品吗？所以呢，用最通俗的方式总结下来呢，就是小米正式进入造车领域，并且它的产品推出，包括整个制造设计和逻辑思考的核心，还是参考了特斯拉的成功经验，有一台 Model 3和一台 Model Y， 而雷军要做的就是做出小米版的 Model 3和 Model Y。 这台 SU7 你就可以把它理解成小米版的 Model 3。那接下来呢，就进入第二个大家感兴趣的问题，就是小米汽车到底有没有核心技术的研发能力啊？其实呢，我觉得很多朋友呢，对于汽车制造包括研发体系呢，是有一定的误解的，可能觉得，哎，你看这个百年车厂，对吧？他们做一些非常厉害的车型，那是不是这个车厂的工程师呀、技术人员无所不知、无所不能啊，才能把这个车一代一代的做下来？但我想跟你说的是，其实衡量一家汽车制造商的研发能力，主要取决于两个方面。第一，就是它的历史积累和沉淀多不多啊？一代一代车型、不同平台、不同架构的开发，这些东西呢，包括动力总成的开发，是一个车厂非常核心的研发竞争力之一。而第二点呢，实际上是跟你这个国家整个的产业链是密切相关的，因为一家整车厂的背后啊，一级供应商可能有几十家。在他们一级供应商下面的二级供应商可能有上百家，而接下来那些三级四级供应商可能是成千上万家。所以呢，汽车是一个非常长的产业链条，在这个产业链条里面，任何一个小环节都有可能影响到整车的制造。这里呢，要感谢两家企业，一家呢是比亚迪，因为他们长期在这个电机、电驱、电控的自研领域啊，确实也带动了一些本土的制造商，包括他自己的企业，这个产业是有发展的。第二个呢，是要感谢特斯拉，因为它在中国建厂，在上海有了全球最大的产能之一，
当时有个要求，就希望所有的配套零部件供应商全部能够在上海落地。那么这也就意味着，就是围绕着特斯拉这300公里的范围内啊，基本上就是所有的这个相关配套的产业链供应商都逐渐的走向了成熟。这些供应商成熟之后呢，我可以不仅给特斯拉供货，我可以给其他车厂啊，包括本土的汽车制造商，包括像小米这种，提供相对应的技术解决方案。就像雷老板自己说的，你其实花几个亿，你就可以攒出一台车来啊，攒一台车很容易，花十几个亿就可以攒出一台好车来。但是呢，雷老板自己也说啊，我们投入了100亿啊，3年多时间花了100亿，这个100亿的投入就意味着它有很多东西呢是需要自己去开发的，比如说这个一体式的压铸啊，当时有很多朋友调侃说这个9000吨和9100吨什么乱七八糟，其实我看的并不是这个。一体式压铸机最大的挑战呢，并不是说把这个压铸机做出来，把这个吨位做出来，而是说它背后的材料学原理。所以呢，其实小米包括雷老板在做这台车的时候，在有些方面，比如说像我说的这种压铸的环节，还有说它的整个的制造线的规划的环节，还有整个的物流体系的环节上，其实呢并不是从零起步，说啥也不知道啊。这个小米招的一些人呢还是蛮厉害的，而且有些人呢是经历了非常完整的产品开发周期，包括自研周期的一些好的工程师，一些老板们，他们进入了整个这个服务体系之后呢，其实是可以帮小米少走很多弯路的。这也是要感谢中国汽车行业在过去的30-40年里边从零到有啊，一代一代人培养，一代一代人积累下来的结果。否则就算你想干这件事儿，到哪儿找合适的人呢？而现在的话，只要你有钱，合适的人都能聚起来啊，这是一个非常大的区别。还有一个呢，就是现在你有了钱，有了这些想法之后呢，国内也有足够多的优秀的供应商可以把你这些东西实现。我用一个简单的方式通俗的概括的话，就是整个小米汽车包括雷老板对于产品本身的每一个东西还是要求很高的啊，因为第一台车它不能失败，它甚至于不能有任何大的瑕疵，因为一旦出了问题，小米是没有办法在汽车领域再站住脚的。那接下来说到的其他独特优势呢，那在中国可能就只有华为和小米有，放眼全球的话，可能谷歌、苹果这些也有，是什么呢？那就是从消费电子领域，从科技数码领域所带来的这个用户生态优势。为什么我会提苹果？因为其实苹果的 CarPlay 啊，在汽车行业扮演的角色，之前是没有人能够挑战的。再厉害的一家传统主机厂，说我做一个操作系统，然后我做一个手机车机连接生态，能够比这个 CarPlay 做得更好啊，那是不现实的。你看百度的 CarLife 其实也没有 CarPlay 做得那么好嘛。华为呢，这两年呢确实比较辛苦，但是自己做出了自己的鸿蒙 OS， 而且我觉得接下来的2-3年里面，鸿蒙 OS 是能在中国甚至于在全球很多地方自成一派的。从你家里的小到一个灯光控制，对吧？大到一个手机、一台电脑、一个空调啊，再到全屋的智能家电，再到你的出行的办公所有的电子产品，再到你的车。华为是可以把这一切都打通的。其实呢，小米和华为现在较劲儿是在较同一个劲儿，就是什么呢？小米觉得它也能把这所有的东西打通，但是它跟华为最大的一个区别在于，它虽然说它有个澎湃 OS 要发布了，但是从整个的这个所谓的操作系统这个层面上而言，华为还是比小米要领先蛮多的。这个消费者生态的优势呢，包括舆论话语权的优势呢，小米和华为都很厉害。但有一点呢，他们不一样的是，因为华为呢做这个汽车车 BU 做的比较早，包括辅助驾驶、智能驾驶解决方案，包括三电解决方案这些东西呢做了很多年，有很多车厂呢也在用华为的一小部分或者一大部分甚至于全部的解决方案，所以华为呢跑数据、跑软件这些东西呢跑的是比较多的。相比之下呢，小米汽车呢刚上市头2年呢，可能会出现一个比较大的短板，我们所谓打引号的短板就是智驾啊，因为智驾这个东西呢，你做软件、做模拟什么的都做完，更重要的是呢，你要实际去跑。只有路上跑的车越多啊，开了智驾系统，每天在帮你学习、交学费的人越多，你这个东西的能力才能提升上来。这个是需要时间积累的，可能在小米汽车上市2-3年有了一定的销量规模基础，有了很多用户的实际体验和反馈之后呢，这个东西才能逐渐的做得成熟并且做得更好。而这个2-3年的 gap 可能就是华为和小米在接下来在很多所谓的这个用户体验啊、博主的这些分享上面一个比较大的区别所在。
还有一件事呢，就是关于这个 SU7 这个车的价格。其实雷老板发布会也蛮有意思的，他说这个大家真的不要叫99000了，这不可能的，说149000的人也不用再讲了，好吗？毕竟所有你看得见摸得着东西，我们脑子换算一下报表是大概可以给出一个成本的。当然小米也不会说是我这个车卖的是这个价格比报表的成本都低啊，这是不可持续的。但从它整个产品的最早的开发的逻辑来看呢，应该是有一个高低搭配的两个组合。对于这台轿车而言，那将来的 SUV 车型也是一样。所以我个人觉得呢，就小米的 SU7 这台车而言呢，主销价格呢应该在20到30万之间啊，应该是大概这个范畴。至于说雷军会不会致敬一下1999这个数字啊，就要看发布会的情况了。也许雷老板当时觉得，在3个月或者5个月前觉得，1999是一个非常有震撼力的数字，但是呢，没想到今年下半年中国车市这么卷啊，这两天已经有很多车厂把这个数字直接打到20万以下了，所以对雷老板而言呢，这个压力也是蛮大的，毕竟有的品牌不到20万就有800伏架构了，这也是杀得蛮狠的。最后呢，再想聊一聊，就这两年这个互联网企业进入汽车行业，跟前几年就是刚出现造车新势力的时候，这个舆论环境还是有蛮大的变化的。我个人觉得呢，不是特别喜欢，就是什么以前一些搞娱乐的，或者说搞数码的这种感觉，什么对立化啊，饭圈化啊，站主子啦，什么党同伐异啊，这种感觉，我个人觉得这不好啊，因为其实汽车呢，首先它是一个交通工具啊，它是一个工业化时代产品集大成的作品啊，一台车上万个零件，每一个零件的背后可能都是一门学科啊。我觉得我们首先对科学要尊重，而且汽车呢是有上百年的历史的，那么汽车与之相对应的文化和这个历史，又会对汽车产品的品牌价值等等带来很多新的变化。哎，我是非常讨厌这种把什么这种饭圈文化、对立文化，什么我买了这车我就占这个车，我就是认这个车长当主子这种东西。我们这车什么绝对不做这种很 low 的事情，我们只是希望就是说给大家带来更多关于汽车产品的体验和分享，然后呢让大家对美好的汽车生活有更多的向往感，然后呢当有新的科技、有新的技术来到的时候，我们也能用最通俗的方式告诉大家这些东西新在哪里、好在哪里，或者哪些最适合你。好吧，我就老认啊，这期节目确实有点啰嗦，但也确实是我自己的一些观点的表达啊，希望大家能够喜欢，我们继续下期再见。